你发这个侧旋球，接触球侧面了，还是发不转？来，你看，一发，很多人发的不够转，就是原因是在于你的拍子没有蓄力的空间，没有蓄力的动作。因为很多人发球的时候，就是拍子和球之间离得很近，这么发的，你看，走，对吧？很多人这么发的，你看，走，就是你拍子和球之间你离得很近，你再怎么发力，它的击球距离还是很短。但是你看黄晨我是怎么发的，来看一下，来准备1、2、3，我是怎么发的？我是不是把前臂我打开，我有一个前臂往后拉的动作，我拉开以后，我的手在这儿，我的球在这儿，我是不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发力的距离？来看一下，1在这儿了，来球来了，走你，转吗？我加速度时间更长。当我们前臂打开以后，很多球迷们说黄晨，我前臂打开了，我为什么发球容易失误？有些人发球，你看啊，啪就漏了，有没有？我跟你们讲，为什么你们发球漏？第一个呢，是你抛球抛的不够直，因为很多人的话，你抛球容易抛歪，你把球放掌心里，你这么抛它不会抛歪。第二个就是你要什么？不要先去抛球，你先去抛球再去拉手，你肯定漏。大家看一下我发侧拳怎么发的，打开抛球，走你。是不是？我先把手打开，我再抛球，我有充足的时间看到球下落，然后我去摩擦，我就不会漏了。